喂，我要摕钱。啥？我本来是干那要吓惊吴佳云尔呢，我还知影因阿嬷会走出来乱啦，害我变成杀人未遂。要爱我担遮尔重的罪，上无爱加一寡钱。我甲你讲，你怎也无爱互我钱吼？到最后命我走路，就是我甲你爷爷出来。要安怎做？你家己想看卖啊咧，安怎较会好？我伫对面车顶，你看到我无？你即摆过来。钱。何里来？想要治钱先？互你钱，你嘛无命通开。我看我金纸烧互你，你感觉安怎？哎呀，走去，嫌麻烦。免惊，我马上送你上路。你是啥？看到这，我唔知啊。你这拄放出来无到1点钟。你最着就是我杀人未巧，应该讲你是高天照打，还是下手伤猛？甲我转去接受调查。小弟，杀人未巧，你敢看人死啊？无人死就无尸体，所以你讲的杀人未巧，根本就不成立啊！加加，你甲人讲我是非法持有枪械，卡叔你要用这个罪名逮捕我 ？OK， 好。我上介你这款家天照打，把法律放伫手头算的罪犯。像你这款的人，我送你去关的时阵，表情拢特别歹看，我得证明你有罪。嘉庆，分落来。豆豆来啊！过来。太谁？过去。你家庭就大，连警察都敢怕。动手唔是我，是。后世人莫将你家暴。警察先生，我甲你讲，
正义维护下场。喂，你是啥物人？你是阮警方的人，还是赵天宇？若无，你哪知影这个行动？这你唔免管，我嘛暂时袂当透露我的身份。这车是做的，请你替我行，还有，请你陪伊处理空气，帮我保护这位当事人。哎，你当作我你细汉的啊？这个查某囡仔是朋友还是敌人？伊到底是啥？你想过的代志啊，写到你的心中。你是啥物人？是谁叫你来？不过袂要紧，等我送你上路，我才慢慢看你到底是啥物人。赵天，你竟然敢在我面头前伤害人，我看到我无可能结定定，一定要你才接受法律的制裁。林志明，你莫管我营业事。什么叫做营业事？中海佳云呢，在手才拄放出来尔，你就赶紧想要杀人灭口，你就是无后做主者。你一届搁一届伤害阮厝内的人，你是一定要我一个交代。莫过来！啊，若无我对你心中开一枪。这届你绝对无遮尔好运，庆姐卡在你心中内面。走！啊，若无等我处理煞这个人，后一个无命就是你。李志明，你外头生的我就对你无客气。你俩准讲你做这代志，拢免接受法律的制裁。解决你都无法律的问题。如果是你，我要打击犯罪啊！你当作做警察，拢假扮营营，等了先水性。我第一时间就把你的证据摕掉，你拢无发现。对我来等去警察局。非法持有枪械、袭击警察、妨碍公务，哇！你的罪名真多，无要紧，转去我一条一条念给你听。你甲我较乖。
天宇应该无发现是我，拄则真正足危险的，一种折磨的日子，我到底搁要过偌久？真正是你，三姐，虽然我心内知影，你一定有难言之隐，嘛有一定有伫咧计划啥，不过我实在想袂通，个性这么冲，这么骄的你，是安怎有愿意一直留伫咧无恶不作的赵天宇身躯边？后来恁三姐夫提醒我才知影，原来你一直暗中偷偷伫咧帮助阮。你拍算不管有偌危险，你拢会留伫咧赵天宇的身躯边，甲阮保护。今麦我感觉真安慰，因为我这个熟识的小妹，伊并无走正去，伊有缘是我迄个大心佮善良的小妹。是的啊，三姐，我无应该隐瞒恁，害恁对我这么切心失望。三姐嘛有唔对的所在，三姐无应该误会你。讲你为爱蒙蔽心智，我嘛会甲你回心的。拄条赵天宇对你这么粗残着，你有受伤无？虽然真唔甘你，不过该骂我是爱骂。你敢知影拄则有偌危险啊？若唔是我甲志明约着，伫咧暗中组织赵天宇伤人的，有可能是你。万一你去互发现，赵天宇绝对袂帮你耍，你敢知？我当然嘛知影，其实这阵仔，我逐工拢过到足惊吓的，嘛伫咧道德良知啊，佮感情中受尽折磨。除了烦恼你甲三姐夫会去天宇伤害以外，我逐工拢在毋茫讲，天宇会当甲刺会当放手，莫阁有着真权大力去伤害任何人。啊，不过。我的唔忙，换来只是一摆搁一摆的失望。无人了解你，无人能替你分担你的心事，感觉真无奈，真无助，对无？三姐，我真正就爱天宇。我知影，不过你敢真正确定你爱的赵天宇？是即摆这个杀人不眨眼的赵天宇。赵天宇无可能回头啊！嘉秀，一份实在的感情，上重要是爱互你感觉安心自在。你甲赵天宇的感情，即摆除了不安、怀疑、封闭以外，还阁剩啥？你敢真正要对这种感情，阁继续抱着希望？不过，我真正无法度甲天宇放下。假使你真正要救赵天宇，你就要阻止伊继续为非三作，让伊受到处罚，伊才有可能受手停止这一切。嘉秀，不管最后你的决定是要救伊，还是要制裁伊，你拢不是家己一个人。三姐陪伫你的身躯边，你不是家己一个人孤军奋战，所以这件代志。你一定要想好清楚，